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这个是令人兴奋的新闻哦。他讲的是这个东西叫做 Zooks， 我认为我应该没读错，如果我有读错，请你纠正我。Zooks， 这什么东西啊？这个是一个自动车。那自动车不是就是其实自动车对吗？因为我们的确有这个词叫做 automatic。那在你的开车的时候呢，我们有自排档跟手排档，手排档叫做 manual drive， 那自排就是 automatic drive， automatic shift， shift 这个词有排档之类的意思。好，那真的那个档啊，也可以叫 gear， 但我们不扯这么多，就 shift 就 automatic 好了。那可是我们现在讲的是自己会开自己的车子，那那个叫做他自己有一种自主权的概念，所以我们叫它 autonomous。Autonomous vehicle， 它的名词是 autonomy。OK， autonomy 就是拥有自主权。Autonomy， autonomous， autonomous vehicle， autonomous cars。所以，这几天的新闻就是这个 Zooks 的这个公司，它揭晓了一个，好，就它给了一个 first look， 让大家先看看，初次体验 at autonomous purpose-built robotaxi。所以机器人的计程车，把两个字合起来 T 重复了，所以只用一个 robot 是机器人 taxi robot taxi robot taxi OK， 所以 purpose built 就是为了某种目的去建构出来的一种车子，所以它是有特定目的的车，所以 purpose built robot taxi。 Following its Amazon acquisition, the autonomous mobile company debuted its carriage-style vehicle with more than 100 proprietary safety innovations. 这里面好多字可以学哦。所以跟着这件事之后 ，following 你知道就跟着，跟着什么事呢 ？Amazon 的 acquisition， acquisition 这个词其实就是，好，先打出来给你看，它就是 acquire 这个动词的名词。所以 acquire 变成了 acquisition。那什么是 acquisition 呢？就 acquire 就是得到。那要是你对这个毫无概念，你至少应该知道一个很基本的生活的概念，就是并购，听过吧？所以一家公司并购另外一家公司，有的时候我们就称那个为 M&A。那你说啊，这太难了，我不懂。No， 你至少知道这个名词是怎么说。什么叫 M&A 呢 ？M 是 merge 就是合并在一起，把它变成 merger and acquisition。所以一个叫并，一个叫购。够简单吧 ？OK， 好，一个叫合并，一个叫购买。那购买它不用 buy， 它用 acquire， 它得到你，听起来好听点有没有？我没有买你，我是得到你。So merger and acquisition， 我们中文就翻译成了并购。我们知道这样就够了，我没有要你去读的一个什么 MBA 来了解什么叫做 merger and acquisition and all the bells and whistles and details. We don't care about that. 好。If you care, congratulations. Go on and get your MBA and something like that. But anyway, 回来这里，所以他在 Amazon 的 acquisition 之后，也就是啊，我们知道原来这家公司被 Amazon 给并购了，像 Whole Foods 也是被 Amazon 并购了。所以在 Amazon 的 acquisition 之后，这一家 autonomous mobility company， 这一家就是哈自驾车的 mobility， 你知道就是活动的一个名词 ，mobile 或者 mobile， 很多的发音都对。mobility 名词的 company debut 的意思就是，初次出场 ，OK， 所以 debut， 那 T 是不发音的 ，OK， debut its carriage style vehicle， 这个 carriage 的意思是那种马车般的，所以马车后面有个车厢有没有？那个车厢就叫做 carriage。所以如果你要讲马车，马车还有点复杂呢，这个说起来它不叫做 horse carriage， 它是被马拉着的，所以马车叫做 horse drawn， drawn 就是 draw 这个词的过去分词，所以被马拉就是被 horse 给 draw， so horse drawn carriage 叫做马车， OK， horse drawn carriage， 所以它是一个carriage style 的 vehicle with more than 100 proprietary safety innovation， 还有超过100个 proprietary， 这个字还真他妈不好念。property 是所有物，
这个词跟它长得有点像，可是说真的又没有很一样。PROPRIETARY， 所以它的音节是，我把它打开来哈 ，proprietary，proprietary， 五个音节 ，proprietary，proprietary， 它的意思是它专有的 ，OK， 它有一点点独家的或之类的，所以再念一次 ，proprietary，proprietary。像一些公司啦，如果说你是一个股份有限公司或之类的，你可以叫做什么什么公司 incorporated。这个我们以前在大概在加拿大曾经尝试创业的时候，都对这些词有一定的了解。你看到有些公司结尾是什么什么 inc 有没有？什么 inc？ 这个 inc 的意思就是 incorporated。OK， 你去把你的公司组成了一个公司。听起来蛮白痴的，所以总之这个叫 incorporated。然后还有一个概念是什么？什么公司后面会加一个 limited 有没有？这个 LTD， 对不起 ，OK LTD， 然后一点一样是一点这样子。L 是不是多半大写，看起来顺眼一点？好像是哈、哦，哎，或许这不重要了。来，那这个 LTD 是什么呢？就是 limited， 它的意思大概翻译成股份有限公司，所以有限的 limited 这样子。那可是，在有的时候，你并没有去设立另外一个独立公司，而是你把这家公司跟你呢就不做什么财务上的分别分开。就像我们说，很多人在经营什么干洗店、洗衣店，在国外或者经营一家便利商店的时候，他可能就是一个 sole proprietor， 他并不会去把这个公司跟他自己做一个家产的分割。事实上，我不懂为什么，或许专业的人可以说给我听，是因为报税麻烦吗？I don't know， 所以这个我们有在我所了解的，以前我还在加拿大的时候，我们叫它 sole 就单独的，然后 proprietor，OK，sole proprietor。那回到这里来，所以超过100个 proprietary safety innovation 翻译成创新，所以要超过100种这种专有的一些安全上的创新，所以这车好像真的很屌。再读一次这给你听 ，following。Its Amazon acquisition, the autonomous mobility company debuted its carriage-style vehicle with more than 100 proprietary safety innovations. 听起来很厉害 ，OK？ 再多看一个好了 ，OK？ 不要塞到你了，对不起。来，烦死了！来，也是一样读标题给你听先就好了。Amazon's autonomous vehicle startup， 这个 startup 就是这种新创公司叫 startup， 这矽谷都是很夯的一些词，虽然我也对矽谷完全不熟，只是都是耳闻而已。所以这个 Amazon 的 autonomous vehicle startup Zoox， 所以他已经把它讲成这样了，就是它是 Amazon 旗下的 Zoox，OK，、okay? 因为它合并了它嘛 ，just unveiled。所以刚刚我们看到这个词叫做前面说的 reveal 了一个 first look。所以 reveal 有揭晓，非常好。那另外一篇这里的报道就写的是 unveil。那我们先看 veil 这个词，就是那个头纱，新娘的头纱那一种概念。unveil 就是揭开面纱。你说跟 reveal 有没有一样？一样也不一样，就是有一点点重叠的意思。可是这就是语言美好的地方哦，你换了一个词，那个感觉就小小不同。所以揭开面纱跟揭晓。OK， 好，所以它 unveiled， just unveiled a robotaxi EV without a steering wheel. Oh my god, that can go 16 hours without charging. See what it looks like. 然后往下看，所以这个地方是 Business Insider 这个网站它给的。那它的标题我认为就 catch 一点点，因为它告诉了你这是一个 robotaxi EV。EV 可能我的意思是我猜是 electric vehicle， 就电子车。电动车，然后它没有 steering wheel。什么是 steering wheel 呢？就是方向盘。其实 wheel 这个词就是圆形的一个盘状，就是 wheel。所以你汽车的轮子能不能叫 wheel 也不是不行。虽然我们常叫它 tire， 可是说它是 wheel 也没有错。那你的方向盘是不是也是圆的？能不能也叫 wheel？ 也可以啊，它不是你车子跑在上面转的东西，它同样是圆形的嘛。所以我们前面有时候加它一个 steering 这个词，所以 steer 这个词就是控制操作方向，叫做 steer。所以 steering wheel 它没有方向盘呢，而且它可以 go 16 hours without charging。
16小时不用充电，比我们的手机还厉害，看，然后下面就告诉你了，来看看它长什么样子吧。然后下面就一大堆的这个，那我们大概哦，这里有张图，看起来好像蛮屌的，看起来真像个马车一样，所以它真的是没有任何驾驶的座位在里面，当然也没有马在拉它。好，那再看一个也是标题，它用了一样的 unveil， Zoox unveils a self-driving car。所以我们刚看过了 autonomous vehicle 很 OK， 但是我们也知道，我们常常也把它说成自驾车 self-driving cars、self-driving vehicles 都可以。That could become Amazon's first robotaxi， 所以它可以变成 Amazon 的第一台这个机器的计程车。然后也是给了一些，所以这个标题大概是最懒惰的，也没有说错了。那然后你看这边有一个，它的副标倒是有点有趣 ，seats up to four， 所以它能够坐多达四个人 ，and can drive in multiple directions， 它可以开很多不同的方向，好像意思就是它可以往这个方向开，然后等到要换个方向开的时候，它不用 U turn， 它直接往另外一个方向开就对了。那个也不叫 Baku， 因为它似乎根本也没有一个所谓的车头的概念，似乎看起来像是这样，好像也蛮合理的。干嘛要？既然没有人在开它，它为什么需要有一个车头车尾呢？似乎上好像是不需要的。So it looks very cool。有兴趣的同学，我真的欢迎你自己来看一看。我读了标题给你听，其实或许就是吸引你的兴趣来自己读它。好，那这样大概也够了。使命达成，希望你学到一些字。我认为还不错了 ，autonomous 叫做自驾的 ，self-driving 也非常可以 ，acquisition 叫做得到，所以 merger and acquisition 叫做并购 ，merge 是合起来。顺便多讲一个，上高速公路的时候，你要并入那个车流里面，那个也就可以叫做 merge，you are trying to merge into traffic，OK，、okay? 并进去 merge， 好。那然后马车我们叫 horse-drawn carriage， 这个词汇有可能在托福雅思里面看得到，因为他们的阅读的文章可能会讲到中古世纪的事情啊或之类的。然后这一个专属的不好念，跟着我再念一次 proprietary， OK？ 那公司有各种不同的形式 ，incorporated 就是你去注册登记的。跟你已经是分开的一种哦，财务有分开，它是一个独立个体的一种概念，叫做 incorporated。那它如果你强调它的股份是有限的，你可以叫做 limited。那如果你是独资 run 着一个生意，像是一个 supermarket， 大概不会是 supermarket， 对不起，可能是一个 convenience store， 你就叫做 sole proprietor。OK， 好，然后揭开、揭露、揭晓 unveil， 对不起，念错 reveal，unveil。因为这个念作 veil， OK， 那个面纱，所以它就是 unveil， 那 reveal， OK， steering wheel， 大概这样就够了。我是 Paul， 很高兴你观赏我的节目，我们下次见。